过敏性鼻炎与咳嗽常见于春季，由气候、花粉及食物等过敏源触发。治疗方法强调中医优势，如桑菊饮、银翘散及针灸，旨在个性化调整并增强机体免疫力，避免激素滥用，促进自身抗过敏能力提升，实现病情长期控制。过敏性鼻炎是什么？主要由哪些因素引起？过敏性鼻炎是一种对外界环境中的粉尘、花粉、食物等过敏源产生的疾病。主要诱因是外界环境因素，尤其是春季时各种过敏因素增多，是过敏性鼻炎病人的高发季节。过敏性鼻炎是否有内源性因素？为什么春天该病最为严重？过敏性鼻炎确实存在内源性因素，但春季发病人数占绝大多数，主要是因为春天空气中的过敏源种类繁多，且气候适宜病原体活跃，导致病人症状加重。西医和中医中药在治疗过敏性鼻炎方面的优劣势是什么？西医治疗方法较多，如使用激素皮质类药物能快速见效，但其他方法效果不明显。而中医中药在认识和处理共性病方面有深刻全面的优势，能根据临床症状选择相应方剂，如桑菊饮、银翘散，并针对不同类型的过敏源进行针对性治疗，同时增强鼻黏膜免疫功能，减少水肿渗出，因此在治疗效果上表现较好。中医针灸在治疗过敏性鼻炎时有何独特之处和具体操作？中医针灸通过辨证施治，在肺经穴位上运用皮内针、温针灸等手法，结合中药贴敷预防，能够有效缓解和治疗过敏性鼻炎症状。同时，针对咳嗽等症状，也会根据风寒咳嗽、风热咳嗽的不同情况，采取相应的针灸方案，并加入抗过敏药物进行综合治疗。对于过敏性咳嗽，如何进行辨证施治和调整疗程？过敏性咳嗽需根据寒热属性，分别采用风寒咳嗽桂枝汤、麻黄汤加减或风热咳嗽银翘散加减等方剂，并加入抗过敏药物。治疗时间通常比普通感冒长，一般要求连续治疗1个月到3个月，甚至更久，强调抗病毒、抗过敏，且在针灸治疗时注重肺皮同治，选择扶正原则，提高机体免疫功能，以达到长期控制病情的目的。